好难受啊！哎呀，哭了 ！Oh my god！ 好难受，大哭一场。你看，你害我跑出来了。哦，有，好。我流眼泪了。我怀疑你是故意。明明就没有痛，有痛吗？你老实说，有痛吗？你先打喷嚏。痛。对啊，你先跟观众讲句老实话，有痛吗？我觉得他蛮开心的，被你自己擦。好烦哦！不用啦，我会看你有没有擦够深，擦不够深就不行。我觉得我不行了。加油加油！不然我帮你擦了。不要！好，我说到3，你没放进去，我帮你擦。来，1、3。怎么眼泪要流出？这样子不够，没有进去，再进去一点，再进去，好，差不多快到了，好转，15秒，10，转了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了。弄完了之后，我们把这个快筛试剂，插到这个里面。